明明一开始和薛宝钗是好闺蜜，为何探春却翻脸把她逐出大观园？探春一开始和薛宝钗的关系是好于黛玉的，不仅常常在一起玩，还会在各种场合商业互吹。第27回，小红找凤姐时，就瞧见探春和薛宝钗在池边看鱼。清虚观打醮的时候，张道士捧来一个金麒麟，薛宝钗笑道：“是大妹妹有一个，比这个小些。”宝玉想了想，说自己没留意到过。探春开始吹捧宝姐姐有心，不管什么她都记得，一句话参与了聊天话题，又夸了薛宝钗一把。第38回，创办海棠诗社，明明黛玉才情绝佳，探春却偏偏要点薛宝钗做第一，黛玉做第二。宝玉在一旁急得直跳脚，不同意，他根本不理。直到这时，两人都还是情同姐妹，但后来发生了3件事，探春、宝钗彻底交恶。第一件事是薛宝钗自作主张大办螃蟹宴，并搞菊花诗社。创办诗社是探春起的头，第一场海棠诗社也是由她发起，并出题献韵。按理说，第一场诗社奠定了整个诗社的格调和规则，后面照着来就好了。但薛宝钗非要横插一脚，却把规矩全部打乱了。本来诗社是贾府的好姐妹们聚一块出题作诗，讲究一个清雅格调，但史湘云想办第2场诗社时，薛宝钗为了出风头拉拢人心，主张史湘云大办一场，还愿意出钱出力出螃蟹，所以这场规格比海棠诗社大得多，丫鬟婆子们都被请了来。加之薛宝钗安排不够妥当，没有备吃蟹工具，很多主子没有座位，只能站着，并有丫鬟婆子们到树下席地而坐，现场十分嘈杂混乱。不仅如此，薛宝钗自作主张拍板了菊花诗的主题和规则，连和姐妹们商量一下都没有。她说不献韵，还说平生最不喜献韵的，献韵是小家子气。上一场海棠诗社时，大伙玩得开开心心的，现在定好的规则都被篡改了。当时由探春出题献韵，现在薛宝钗改了规则不说，还含沙射影探春小家子气，这能好受吗？所以螃蟹宴时，探春和李纨在垂柳边看欧陆，没和薛宝钗一块玩了。到了作诗时，众人也各做各的，兴致袅袅。第2件事是李纨找凤姐要钱，这件事也算是螃蟹宴的衍生，因为薛宝钗提高了诗社的规格，李纨便借着这个由头要钱。在探春视角，谁知是不是李纨和薛宝钗唱双簧了？诗社是他起的头，如今管理权被李纨抢了去，薛宝钗又各种作妖破坏规矩，日后生出事端，说他们这些小姐们乱花钱，搞不好要怪到他这个起头的人身上。也就是从这时起，探春显然对薛宝钗起了警惕之心，她请凤姐来给诗社做监社御史。她说：“我们起了个诗社，头一社就不齐全，众人脸软，所以就乱了。我想必得你去做个监社御史，铁面无私才好。你虽不会做，也不要你做，你只监察着我们里头有偷安怠惰的，该怎么样罚他就是了。”探春此言还不是觉得诗社里已有搞事的人，他不好处理，只让凤姐监察。也正是这件事，让凤姐看出探春的本事，到她虽是姑娘家，心里却事事明白，不过是言语谨慎，她又比我知书识字更厉害一层了。第3件事是探春管家。凤姐病倒后，探春代管贾府时已经多事之秋，探春一心想轻辟改革，薛宝钗作为管家的3辆马车之一，不仅不配合，还处处和探春作对。探春主张将园中花木分派给下人管理，年底上交大部分收入，薛宝钗就说收益都给下人们拿去。薛宝钗的下人婴儿还带头去采摘园中的花木，和丫鬟婆子大打一架，一边慷他人之慨，一边拆台，估计此时探春都要气炸了。不仅如此，他想加餐，还借着探春的名义给柳家的500钱加个油盐炒枸杞芽，结果被赵姨娘知道了，只以为是探春拿钱开小厨房，也吵着柳家的要吃小炒，成日里乱糟糟，不知多少事是薛宝钗明里暗里闹出来的。薛宝钗代管家，主要负责园中婆子们的纪律问题，结果她接手之后，聚众赌博之风愈盛。这件事正是由探春绕过王夫人告到贾母那去的。你说赌博的事能和薛宝钗没关系吗？薛宝钗自己都会和下人们赌博呢。如果说前2件事让探春和薛宝钗这对商业互吹伙伴渐行渐远，到管家时就几乎决裂。薛宝钗离开大观园时，探春冷冰冰地说，便是亲戚也没有死住着的。